我老婆在网上看到有人介绍我们去吃一个潮汕牛肉火锅，说很好吃，就是这一家，我们打车费花了110块钱，有点惊呆了，这家居然还客满，我老婆已经饿晕掉了，在点单了，有4炒牛肉粉，要点的，价格蛮便宜的，牛骨汤20多块钱。牛筋丸、剑齿肉来一份，吊龙来一份，食人来一份，炸腐竹来一份，空心菜，应该够了。再给我拿一份大白菜。谢谢，这就是我们的汤。这是吊龙食人腱子，是腱子啊。对，本地黎族小黄牛，最好的牛。哦，我老婆还弄了个调料过来。这个牛肉烫8到10秒就可以了。这是我老婆点的马蹄爽，她给你一根粗管子啊，老婆。因为里面有马蹄。我们烫老一点吧。可以啊，烫老一点。我们烫老一点吧。烫的那个酒肉还是嫩的。嗯，是吧？我有。老婆烫的一定要给老婆先来第一口。哎呀，好吃。这个锅满。我很佩服我自己，这个酱料是本身太好吃，还是我拌的好吃？甜甜辣辣的，湿炒牛河没有蔬菜版本的，我的特供版。我在上海就特别喜欢吃湿炒牛河。哦，锅气十足，好吃，超好吃。老婆来一口，老婆来，谢谢。牛肉水饺也来了。相当好吃，今天这顿饭胃口大开了。这个肉好吃。好吃啊！在海南吃过了潮汕牛肉。这家店晚上要排队是有道理的。真的。这个也是网友说的牛肉馅的水饺。老婆来，我蘸点辣。味道蛮好吃的，但是跟这个牛肉跟这个果条比起来嘛，我更喜欢吃这个果条跟牛肉。大吧？嗯。哦呦，相当有嚼劲，超多汁。我相信这是他手打的。它这个沙茶酱也很绝，很好吃。这个沙茶酱热量很高的，但是不知不觉中一口一口的下去了。我拿了一碗，已经只剩一丢丢的底了。老板娘有点低估我们战斗力了，全吃完了。老板娘是觉得你那个饺子吃不完。366。哦，它可乐也不贵哦，5块钱一瓶。谢谢网友的推荐，非常好吃。我都有种扶墙走的感觉了。